北部湾港至关南港积极推进互为中转的合作模式。我们积极推动与关南港及新海丰运输有限公司之间的紧密合作，双方港口共同下调中转费率，有力促进了这一创新双向联动模式。目前，来自东南亚的穗米、起酥油、树脂等正通过关南港中转至北部湾港，同时，日本、韩国的汽车配件也通过北部湾港中转至关南港，跨区域物流水平显著提升，区域贸易网络加速合作。今年1至3月，两港中转业务完成540 TEU， 同比增长267%，合作成效凸显。今年4月，我们开通关南港至北部湾港第4条航线，在两国两港的紧密合作下，中国和包括马来西亚在内的东南亚国家的产业链、工业链深度互联，实现融合发展。